婚后的杰伦夫妇频频带来喜讯，一儿一女生活美满幸福哟。可是周杰伦似乎是一个妥妥的女儿奴，只见他在晒女儿的可爱照片，没有儿子的日常。许多网友都说周杰伦什么时候背着我们生了儿子。婚后的杰伦夫妇频频带来喜讯，一儿一女生活美满幸福哟。可是周杰伦似乎是一个妥妥的女儿奴，只见他在晒女儿的可爱照片，没有儿子的日常。许多网友都说周杰伦什么时候背着我们生了儿子。女儿高调的出生，精心为女儿起着满满爱意的名字，还在一周岁的生日会上邀请众多好友一起庆祝公主般的生日会，美丽梦幻。女儿出生不久便让她演奏钢琴，小女孩胡乱弹出的几个音节，周杰伦默默地记在心里，为她谱成曲，做成歌，这才有了我们听到的前世情人，包含了爸爸对女儿满满的期待与祝福。周杰伦在中国好声音被主持人问到，会让女儿儿子学习音乐吗？周杰伦表示会让女儿好好学习的，而儿子就算了，要把最好的留给女儿。